有一个人在我们24小时的留言电话里面留言了，他在讲说呢，最近呢感冒一直咳嗽，他觉得好烦，尤其呢是在疫情期间，他咳嗽更是每一咳大家都会很害怕、很小心的在关注他哦，所以他在想说怎么办呢？因为他去检测呢，验出来他是没有问题的，很正常的，绝对就是这个叫阴性，对，完全就是 negative 是很 OK 的哦。但是呢，因为这个喉咙痒，然后又常常在咳嗽，他现在在想说，到底应该要怎么样可以解决这个咳嗽的问题呢？那像这样的这个状况哦，我们的这个括号小天使今天为大家找到的是我们中药学的博士，这是我们加州认证的针灸师哦，柳江华柳博士，请他来帮我们解说一下，在这种天气这个冷冷干干的，然后喉咙好痒，一直在咳嗽的这个状况，有什么方法可以缓解呢 ？Hello， 柳博士你好。主持人好，各位听众朋友们好。这个咳嗽是这个冬季就是最常见的一种，就是不适吧哈，就是特别是这段时间，就像你说的，但是实际上不是每个人的咳嗽都会是新冠病毒。对呀，对，那就是这个咳嗽呢，实际上可以有几种方法呢。如果是不是很严重的话呢，可能你就是大家很多这个听众都知道这个川贝梨。就是什么呢？就是说你去买个梨啊，就是你压梨也好，还是其他梨也好，然后呢把中间这个洞，把那个梨核掏开，是，然后里边放点这个川贝粉，然后蒸，这是一个方法。实际上我自己来讲呢，我就是用梨给它切成小块，包括这个梨皮也都在这里边用水煮。OK， 煮完了以后呢，放蜂蜜，就是这个连皮，就是这个皮，注意一定要不要扔掉，一定要煮哈，把这个皮煮，因为有效成分在皮上边很多。OK， 所以你是加蜂蜜，你不是像一般人是拿冰糖来炖，加蜂蜜其实它营养成分更好，是不是？对，就是对，就煮的时候不用加蜂蜜了，就是因为蜂蜜本身它得有润肺的作用。是 OK， 所以呢，我是就是你上网找都是什么川贝梨，那我自己呢，就是有时候咳嗽不是很严重，就是煮个梨把它切碎，就是先把皮剥掉，但不要扔，也放到水里边，然后把那个梨肉切成块，然后这样的梨肉完事了就可以吃掉嘛。然后出来的时候是放一勺蜂蜜里边，这是一个最常用的，就是说不管大人小朋友都能接受，但是有些严重的话，可能这个方法就不行了哈。那还有的，因为说实在这个。你上网一搜，咳嗽的办法很多，还有说什么就是这个烤橘子的哈，反正对，这都是算食疗吧。但是如果是不行的话呢，就是大家经常听到的有一个叫川贝枇杷露，是实际上我们自己也有产品，但是在这个节目里边我就不能提哈。那如果是严重的话呢，就是针灸或者中药。你像我每年冬天都有一些这样的患者感冒了，包括最近呢，就是有一些就是新冠病毒感染者阳性，然后呢就是发烧啊什么其他都退了，但是就是咳嗽一直有痰咳嗽，那这个时候呢就是要单独就是给他配中药了。那配中药或针灸。对，你像有些那种慢性的干咳不是很咔咔咔，但是总是喉咙痒痒的，是这个时候呢，针灸效果也挺好的。我好相信这个针灸穴道的东西哦。我记得我以前好像有一年咳得好严重，我一直以为我是花粉过敏还是什么东西换季的时候很严重。那我记得好像我在网络上查好久，手上好像有什么穴道你是按了，你可以稍微缓和一下的，然后去针灸的时候也是马上就是会有感受到的。所以像这个老祖宗的方法用针灸，也许大家可以试试看，配合刚才我们这个柳医师你特别指导的，说这个我们就炖梨，然后加蜂蜜，那都缓和的来进行，其实都能够有舒缓的效果嘛，是不是？对，就是说，当然就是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实际上甚至拔罐也效果也挺好的。拔罐 OK。 对，拔罐呢就是说在那个，因为你如果是后边有压痛点，比如说就在大椎穴旁边，我们就是有这个，就是你在那旁边拔罐效果也不错。就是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他就是咳嗽也有热的，
有寒咳、有热咳、有寒咳，就是说它和你就是引起咳嗽的原因不一样，所以治疗方面呢也是不太一样的。好的，所以刚才这个比较缓和的方法，买川贝粉来炖梨的，也许大家可以先试试看，如果没有这么严重的话，真的严重，或者买点成药，对，买点成药，真的严重就是一定要去看医师好好的根治一下发生什么问题了。对不起，刘医师，因为我这辈子没有买过川贝粉，所以川贝粉这个东西是在一般的中药行，或者是我们现在这个华人社区里面专门有在卖这种我们在炖汤的这些补品的这些药都买得到川贝粉，是不是？它是这样一整罐在买的，是不是？应该买得到，应该买得到。好的，好的，对，谢谢我们的刘医师。